天热，我们要多吃一些茄子。今天分享一个神仙吃法，不炒也不炖，出锅后全家人都爱吃。接下来跟着视频来看看我到底是怎么制作的吧。准备2个树上摘回来的茄子，改刀切成厚片，厚度像视频里面这样就可以。全部切好后装入一个大点的盆中，向里面加入1勺食用盐，下手翻拌均匀。炸拌均匀过后放一边腌制5分钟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大碗，向里面加入1勺面粉，少许食盐，1勺胡椒粉，1勺松茸鲜，打入2颗刚本壳毕业的鸡蛋，1把葱花，加入100克清水，搅拌均匀。搅拌至像这种浓稠一点的酸奶状。腌好的茄子先裹上薄薄的一层面粉，把多余的面粉像这样给它抖掉，然后放入搅拌好的面糊里面，再裹上薄薄的一层面糊。电饼铛提前预热，刷上薄薄一层食用油，把裹好面糊的茄子依次摆放在锅中。没有电饼铛也可以用平底锅来烙制，表面再撒上1把黑白芝麻点缀增香。然后扣上盖子，开中火烙制2分钟，一面煎至金黄后给它翻一个面，把另外一面也煎至上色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悄悄的点赞，这种人最可爱了。最后把茄饼烙制像这种2面金黄上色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茄子这样做出来外酥里软，好吃不油腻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出锅以后，家里的大人和小孩都非常喜欢吃。关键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喜欢这个做法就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用茄子搭配2个西红柿，给大家分享一道非常好吃的下饭菜。鲜香入味，好吃又下饭，上桌全家人都爱吃。首先准备一个圆茄子，把外皮削掉，然后从中间对半切开。现在是茄子大量上市的季节，而且特别的鲜嫩，口感也好，我们可以适当的给家人多吃一些。茄子切成小块，放入一个大碗里面，再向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下手充分的翻拌均匀。提前用食用盐把茄子腌制一下，这样可以使茄子更加快速入味，而且炒制的过程中也不容易吸油。接着再准备2个不要钱的西红柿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把根蒂切掉，然后再改刀切成小块。全部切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准备1个青椒，把根蒂去掉，然后再掰成小块。喜欢吃超辣的可以换成尖椒。接下来再准备1块去皮的生姜，先改刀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姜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切好后装入盘中。再准备几瓣大蒜，切成蒜片，切好后和姜末放在一起。几颗小葱，改刀切成葱花，切好放入盘中。碗中放入1勺生抽酱油，少许老抽，1勺蚝油，1勺食盐，1勺白糖，适量的松茸鲜，1勺玉米淀粉，少许黄河水，用勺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把调料搅拌化开。提前把料汁调好，可以减少烹饪的时间。这时候茄子也已经腌好了，杀出了很多的水分，再向里面多加入一些清水，然后下手把茄子表面的盐分给它清洗干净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用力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放入菜筐里面备用。接着锅中倒适量的食用油，油热放入葱姜蒜，颗掰碎的八角，煸炒出香味。炒香后把腌好的茄子倒入锅中，开大火继续翻炒，把茄子翻炒至断生。有些朋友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悄悄的点赞，这种人最可爱了。茄子提前处理过，炒制出来就不会吸收太多的油分，吃起来也不油腻。茄子炒软后，把西红柿放入锅中，继续翻炒，炒出西红柿里面的汁水。翻炒1分钟后扣上盖子焖2分钟，在这里不需要添加1滴水。时间到了以后看一下，里面出了很多的汤汁，再把青椒加进来，提前调好的料汁也淋入锅中，然后开大火再次翻炒均匀，让汤汁完全包裹在食材上面。大约翻炒30秒左右，把茄子和所有食材翻炒至入味。出锅前加入1勺芝麻香油，再翻炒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下，就可以直接关火出锅了。装入盘中，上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啦。茄子没有过油，搭配西红柿，这样炒出来好吃、营养又美味，而且一点也不油腻。看似普通家常，但是味道确实也不一般。喜欢这个做法，你也收藏起来，做给家人尝一尝吧。很多朋友在家炒茄子豆角时，总觉得没有饭店里面的好吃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茄子炒豆角的家常做法。
首先准备2根茄子和1把豆角，自洗净后把根部切掉不要，然后再改刀切成长段，再改刀切成厚片，厚度像视频里面这样就可以，最后再切成长条状，尽量切得粗细均匀一些。茄条全部切好后，放入一个大点的盆中，向里面加入1勺食盐，再多加入一些清水，加入1勺白醋，下手翻拌均匀，加入食盐和白醋浸泡几分钟，这样可以防止茄子氧化变黑。豆角洗净后把根部切掉，然后再切成长段。豆角全部切好后装入菜筐里面备用。准备几瓣大蒜，趁它不注意直接拍匀，然后再剁成蒜末，剁好后装入盘中。准备1个西红柿对半切开，把根蒂切掉，然后再切成长条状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切好装入盘中，小碗中加入1勺食盐、1勺白糖、1勺松茸鲜、1勺生抽酱油，少许老抽，适量的蚝油，1勺玉米淀粉，最后加入1口黄河水，搅拌均匀，把调料搅拌化开。提前把料汁调好，炒菜的时候就不会手忙脚乱了。茄子泡好后控水捞出，用力挤干水分，放入大碗里面，再加入1勺淀粉，直接下手翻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茄子都能裹上淀粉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悄悄的点赞，这种人最可爱了。最后看一下，让每一条茄子都裹上薄薄的一层淀粉就可以。接着向锅里面多倒入一些食用油，油温6成热时，把茄子放入锅中。茄子放入锅中后，先不要翻动，炸至定型后，用罩里像这样轻轻的给它翻动几下，让其受热均匀。全程大约炸至5分钟左右，把茄子炸至金黄酥脆，控油捞出。先放入漏勺里面控下油分，把豆角倒入油锅中炸一下，用罩里不停的翻动，让豆角受热均匀。2分钟过后变成虎皮色，控油捞出。锅中留底油，放入蒜末，炒出香味，把西红柿放入锅中煸炒，炒出里面的汁水。接着把炸好的茄子和豆角放入锅中，然后再次翻炒，把所有的食材混合均匀。翻炒均匀过后，再把提前调好的料汁淋入锅中，然后继续翻炒均匀，让料汁完全包裹在食材上面。在这里不需要翻炒的时间太长，因为茄子和豆角已经提前炸制过了。大约翻炒30秒后，关火出锅，装入盘中，美味即成。端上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啦。一道家常茄子炒豆角就做好了。这样炒出来的茄子豆角鲜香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每次一炒这道菜上桌后，第一个先光盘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家里面有茄子豆角，可以试试这个做法，保证上桌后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豆角买回来别总炒着或炖着吃了，都吃腻了。你就像我这样做，清脆爽口，好吃又下饭。豆角洗净后把根部切掉，然后再改刀切成长段，大约5厘米左右。切好后放入大盆里面，再加入1勺食盐，多加入一些清水，下手给它抓拌一下，这样可以去除掉豆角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。抓拌均匀后放一边浸泡几分钟。接下来准备1把大蒜，趁它不注意直接拍匀，然后再剁成蒜末。这道菜可以多准备一些大蒜，这样吃起来蒜香味比较浓郁。剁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准备半个红椒，切成长条状，然后再切成小碎丁。喜欢吃超辣的可以换成小米椒。放入1勺白芝麻，淋入热油，激发出香味。再加入1勺生抽酱油、1勺香醋、1勺食盐、1小勺白糖，适量的松茸鲜，搅拌均匀，把调料搅拌化开，先放一边。豆角泡好后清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，放入菜筐里面。接下来起锅，多倒入一些清水，水开加入1勺食盐，少许的食用油。把豆角放入锅中焯烫一下，加入食盐和食油，可以使豆角保持翠绿的颜色。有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悄悄的点赞，这种人最可爱了。大约煮至2分钟，把豆角煮至变色，控水捞出，放入提前准备好的凉白开里面过下凉。过凉后控水捞出，用力挤干水分，放入大点的盆中，把提前调好的料汁淋在上面，下手再次翻拌均匀。做凉拌菜时可以像我这样搂着拌，这样既快速，味道又均匀。拌匀后放入盘中，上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啦。这样做出来的凉拌豆角酸辣爽口，脆爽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夏天的餐桌上比大鱼大肉还要受欢迎，关键做法也非常的简单。喜欢这个做法，你也快给家人试一试吧。我们下期再见。